你这上面要煮东西了？没关系，先烧啊，要煮的时候再放掉底下，让它先烧。高级木材，很硬，很难劈，跟龙眼木一样硬。你有在录啊？我都不知道哦，我把东西都。这里是我们的营位，我们今天的露宿的地方。来，往前靠近看一下，升起萤火。看一下我们的四周环境吧。这是南澳兰溪，再往下走呢，就是那个南澳兰溪往海边的出海口。这一直通可以通到那个沙滩那边去。这里环境其实不错，蛮适合野人的地方，很清幽。今天是大年的初4，可是呢，只有我们一帐而已。真的是秘境中的秘境，不过大家一定要好好爱惜这个地方，因为人知道的少，所以它就很干净吧，没有什么太多的污染跟垃圾，所以走的时候我们会把这里清干净，再给它绕一圈啊。来看，现在已经黄昏了，所以趁着还没有完全天黑，看一下我们这一条溪流，南澳兰溪的溪流。这个倒影还蛮漂亮的哦，哇，碎，漂亮。来，天已经黑了，我们来点灯仪式开始。
边萝卜糕。这些金刚，那边放这里。看一下我们的今晚的设备。这个是前锋的煤油灯，超可爱的气氛灯。来到里面参观，到里面参观。
我们现在无聊在啃花生，这是刚刚在那个休息站买的花生，黑金刚，好吃吗？好吃。黑金刚好吃。好，我们的冰箱，晚一点还要再烤鱼，台湾鲷。发抖。鳞片没有去掉 ，OK 了。哦，差不多。烧焦了，已经变焦炭了，可以夹起来了。这边再烧一下，那边没烧到。那个有鳞片不用紧张。来，我们来介绍这支 MIT 的炭火夹，它有什么特色？有一个3合1的功能。第一个就是照正常，一般就是夹木炭的功能。
大概是这样子啊。第二个呢，如果你可以把，因为它这2只可以拆开，你把这个拿下来之后，这边可以转下来，然后它可以跟另外一个延伸的吹火棒结合在一起，就是这一只啊。不过我之前跟它试过，它这个口径有点小，吹火的那个力道不是很足啊，风力不是很强啊，大概这个是唯一小缺点。这个如果可以做再粗一点会更好啊。好，我把这个先不接上去，我再来玩第二个。先把这一只就是炭火夹这一只拆开之后，除了刚刚那个吹火功能之外啦，还有一个我个人最喜欢的、最好用的功能就是铲子。来给你看一下这一只啊，它可以跟它结合在一起，可爱吧？结合完之后就变成一个木炭炭火一个铲子。尤其在柴炉在户外的时候，如果你底下没有抽屉的话，没有炭床的话，你可以用这种方式来移除或者是搬移那个木炭或是炭灰，蛮好用的哈。这个是它一个设计的我觉得蛮理想的一个地方。它组合在一起而已，这2个组合在一起，这样再恢复它原本的炭夹的功能。OK， 这样又恢复正常炭夹功能。它是一个皮扣上去之后就固定，好，大概是这样子。我觉得这个蛮推荐的一个好用一个 MIT 一个炭火夹。等一下我就来先去移动一下木炭啊，大概这样子啊，好。